加个负，表示中间转换的过程中可能点点点哦，等一下做好啊，一下好。首先，我们先来看这个简单的橡皮筋，一个非常简单的橡皮筋。当我这样子拉的时候，橡皮筋储存了位能，哪一种位能？弹力位能。当我放开的时候，它变成动能。所以这个简单的装置，它跟我们讲的，它把弹力位能变成动能，我们称它叫做能量转换。OK， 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。好，现在每一组来前面拿一个十字弓，然后跟两个弓箭。不要紧张，还有2把弓箭，来，先试试看，先让你自由测试。它只是一个弹力位能要转换成其他的能量。没人要过边了，它有没有？我觉得那个前面应该要加一颗东西在这里边，而这里要比较重，这里啊，注意这样。你塞有，加塞这个啦，射啦，射。然后这样子，怎么样？我成功了。谁知道？还不穿不出去干？一个有筷子。没有，你要自己这边的卡住，他这边有，这边有。卡住了。你要加油。加油！没有，炮中炮，射吗？射。来选。1。我会这样子操作，凹槽那边当然要挂在橡皮筋上面。我会用一只手把它往内推到我想要的额度，然后用左手压住，所以一只手就可以了。右手进去，左手压住。你如果是右撇子，应该会相反。张纸，请把纸卡在它的凹槽里面，否则你很难去抓紧。我今天把它调到4公分的位置，4公分应该很强哦，对不对？然后我这样拉着，画家一次机会，然后我弹开就发射了，看得到 ？OK， 再给你20秒。请让自己的子节发射顺利。观察到哪些能量？哎，知道了，赶快举手啊！一样的十字弓，观察到哪些能量？动能跟位能，什么变什么？位能变动能。来。接着请你讨论一下，我给你2分钟，请你讨论一下，我们要怎么做可以有比较多的弹力位能变成动能？2分钟至少写出
越远出去就越快啊，一样。好，我只要3个答案，所以暂时。现在的公式好深奥。吸管的轻重，来最后一个。优秀，橡皮筋的描述，你也可以虽然只给你1条，但是也可以跟你一样，也可以2条跟3条。好，那最后我们简单的讲一下我们东西哦。刚才我们讨论的叫做操纵变音，我们至少有3个注意听。第一个，你拉的长度；第二个，橡皮筋描述；第3个叫做吸管的轻重，至少3个操纵变音。它的一变变音结果应该是什么？我们可以来用它来记录动能。举手发言。我们已经解决了操纵变音，对不对？第一位你的操纵变音，那怎么去记录转换成动能？怎么去记录这个动能？来举手发言。飞行的距离。飞行的距离。好。你提到的叫做，所以等一下的距离叫做，不行啊，拍不到，可恶。分级在这边。例如，它飞了5公分、10公分、20公分、30公分，但是提醒你一点，请问这个距离你要测的是着地点叫飞行，还是碰到之后加滑行的，你通通要算。请你思考整组讨论5秒钟，5秒钟之后决定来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请你们决定哦。好，接着我们来看这边，来各组完成执行的，请你讨论你的操纵变音，给你10秒钟。来，全部站起来，全部站起来，记得往中滚。决定你的操纵变音的组别，坐下。啊。还有2组情况。这是只有飞行距离哦，你们呢？谁在往后推啊？是说在钓鱼等你啊！在这里等你。我说你要，4岁，你用完放地上，你要去记它掉下来那个线。你可以射吗？射了。中间的，中不就好了？就这样，射，就这样。1公分，不然我射，1公分射不出去，1公分射不出去。1公分射不出去。
这个，这样的，我把它设很粗，然后这两个加在一起，这样的。那边还有一个，那放多少？年龄发烧。黑人的脚。你要认真吃吗？等一下，你刚同样的是今天老师要这个。食材都一样。凌晨懒觉，来一起。这个是花色。又倒了。啊！那你应该看。你打到自首，我要打到一手。那是几公分？不要一直闹了，知道？你膝盖那里操作多少？不是啊，你刚拉几公分？拉几公分啊？现在可以换6公分了。你看6公分。这是第3吧？还是3到5分钟？我抓大概。难怪你都真的、啊？接着走。我要是看一下，好了，走，别再玩了。拍到要拍他射出去啊！3，我刚才拍2、2、1。哇，好远啊！130。太强。